大家好，我是恩科，今天来一个老朋友，大家猜一猜谁来呀？一个老朋友，烤个全羊。这个羊装好了，把这个羊固定好了。啊，哥，快到了吗？快到了吗？哎，不用带了，哥，你过来就行。好好。烤全羊上炉子，哎，炉子也热了。